天花板电线掉落，部分地方还被烧得焦黑。这里是联邦直辖区土地及矿务局的办公室，当局位于地下室的文件储藏室，昨天傍晚6点突然传出爆炸巨响，甚至还浓烟弥漫。消息传开后，谣言四起，据传有心人士刻意制造爆炸，要摧毁前朝政府的土地交易文件，毁灭可能存在的贪污证据。行动党甲洞国会议员林丽莹和5级免登国会议员方桂伦今天双双到场视察。他们强调，所有文件都没有受损，民众不必担忧。当人家看到那个 video 就谣言，就说整个吉隆坡土地局火烧，然后所有文件、证件被毁灭，甚至有人造谣说，是有人故意要来消灭前朝政府那些舞弊的那些土地贱卖的那些买卖的文件，没这回事，任何的文件都完整完好，没事情。方桂伦透露，初步怀疑爆炸可能和气压以及灭火系统有关，不涉及人为因素。我相信是因为天气太热，造成那个气压太高，在里面在底下一层了，造成这个气压上升啊，那个防火系统开动，使到那些那个所谓的那个灭火的粉浆发产到爆炸这样的。方桂伦强调，当局安装的是干粉灭火系统，因此所有文件完好无损。校政局目前还在调查具体的爆炸原因。NTV7综合报道。